今天我们一起摘丝瓜，看丝瓜，好吧？啊，这根丝瓜还可以再养个两三天摘。啊，这是丝瓜花，这是公花。我们看，它是一朵一朵的开，这里还有很多会要开。那就有非常多的机会给雌花提供授粉的机会，这个也是公花。我们再来看，这里有好几根小丝瓜，但还没好摘。这个是花花刚刚开好，已经做果了哈，已经往下垂了，这一根两根了哈。这也是一根长长的小丝瓜。这边你看得到吗？这里面也有一根，嗯，看到了。它呢还没开花，花还没出来。这边这根也比较长了，这个也算是做果做好了。啊，那顶上也有一根躺在那里。我们现在呢，哦呀，我这里还发现一根，看到没？啊，这里面。哦呀。你刚才没看到啊？嗯。我们呢去摘，有几根已经大了，去摘了，今天早饭做来吃。好。有一颗是种在这个黄色花盆里的丝瓜，摘过一条。木槿树上的丝瓜跟去年真的是不能比。今天我们可以摘这一根，这一根可以了， It's ready。 它挂架也没有，就是在一个木槿花上面搭，自己搭了个架子。远处有一颗小的，过两天可以摘，这根可以摘下来啊。好嘞，我来接了啊。好。根哦，对，再继续。丝瓜，广东人叫水瓜的，就是这个没有棱的。嗯。还有一种丝瓜是有棱的，今年我们没有种出来。剪瓜、剪瓜、剪豆都一样，都要小心，不要把那个藤给剪了。嗯，四个了啊，也没完哦，继续哦。我就跟着出来了，这边旁边还有吧？哦，这里有两根，但是有三根。哦，还早。再养养吧。嗯，再养养，这两根再养养。这外面这根可能好摘了，真摘了啊。嗯。这个你看，像这样子上半部是最好了哦。嗯。这半部其实有点松了，你摁一摁。太松了，其实就有点老了，里面就有点空掉了。嗯，最好的我觉得咱们目前采的这几根，这根吧嫩一点，口感应该脆一点好一点。嗯，又它其实，那你先走还是我先走？好，我们这里再看啊，这根太嫩了。苹果树上那根太高了。哦，看到了 ，yes， 摘不到，就让它留着。然后这根有点太老了，对吧？ Yeah. 让它留着吧。嗯，这留个丝瓜络很好看。嗯，这个我们剪了。胖嘟嘟，看嘞。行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摘的六根丝瓜。摘回家，外面表皮洗干净，然后去皮，去出来的皮不要扔掉，用果汁机打碎，可以做面膜。